大家好，我是小曾。之前有个朋友咨询小曾关于机油的问题，他的老款50宏光去到修理厂做保养的时候他本来是想更换 5W-40 的全合成机油，而修理厂的老板呢建议他使用 10W-40 的矿物油。他觉得老板是不是在忽悠他呢？对不对？毕竟矿物油5000公里就需要更换了，而全合成机油可以跑10000公里再进行更换，可以省一个机油滤芯和一次工时的费用。算下来全合成机油用起来成本更低。那抛开使用成本来说，小曾从机油的特性方面给大家说一下。矿物油和全合成机油最大的区别就是它的基础油不同了。同等粘度的矿物油和全合成机油，全合成机油的低温流动性、高温保护能力，还有它的抗衰减能力都比矿物油要好很多。而矿物油想要达到这个粘度，就必须添加更多的抗冷凝剂抗磨剂抗氧化剂等等这些添加剂，所以全合成机油的粘度指数可以做得更广。以壳牌为例全合成机油你可以买到 0W-20、0W-30、5W-20、5W-30，还有 5W-40。而矿物油的这个最低的粘度，你只能买到 10W-30 或者是 10W-40 的机油，你买不到 0W-40 的矿物油。无论它添加多少的添加剂，都是没办法做到这个粘度的。全合成机油和矿物油的很大的区别就是它的抗衰减能力。全合成机油的抗衰减能力呢更好，可以坚持到10000公里再进行更换，而矿物油的抗衰减能力差。后期矿物油会变得非常稀，为了防止发动机磨损5000公里就需要进行更换了。这也是为什么一些高性能车是必须使用全合成机油了，因为它的工作温度很高，运转负荷更大。涡轮增压的车型呢也尽量要选择全合成的机油。那为什么老车和一些破车呢更应该使用矿物油呢？矿物油的温度适应值呢是没有那么广泛的，所以它的高温粘稠度是一样的话，低温呢就一定会更加粘稠。全合成机油可以做到 0W-40， 而矿物油最多可以做到 10W-40 或者是 15W-40。在低温的情况下，矿物油会更粘稠。对于一些老车来说它的活塞环和发动机气缸上的配件气密性没有那么好。用粘稠一点的机油呢，在低温运行的时候，有可能不会造成烧机油的问题，因为机油乱窜主要就是发生在低温的状态下，因为热胀冷缩的原因，在低温启动的时候活塞环还没有和气缸紧密的接触，就有可能造成这个汽油蒸汽进入到曲轴通风箱，或者是机油留在缸壁上，造成了烧机油或者是机油增多的问题。这也是为什么机油增多都是发生在寒冷的地方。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修理厂建议老车用矿物油，反而没那么容易去烧机油。确实它是有理论依据的。但发动机的磨损又主要集中在低温冷启动的时候，如果机油特别粘稠，超过了发动机的设定值，发动机的磨损也就会更加厉害。所以像一些年限老，当时购车的价格又便宜的车型你就先将就着使用 10W-40 的矿物油，当然呢也可以选择 10W-40 的半合成机油。而全合成机油你是买不到 10W 的机油的，主要是防止在低温启动下出现机油乱窜的这种情况。希望今天的分享可以帮大家，也希望大家可以多多关注支持小曾，谢谢大家。